家好，我是亚洲经济新闻的主持人朴昭基。今天有哪些娱乐报道呢？大家跟我一起看看吧。少女时代确定参与演唱保尔出演的电影《Make a Move》中的 OST Trip Creeper， 为公司前辈保尔助阵。《Make a Move》是保尔的首部好莱坞的电影，少女时代演唱的 Trip Creeper 将在电影上映日4月17日前与国内外各大音乐网站公开。Make a Move 讲述的是成长在两个不同的环境下的男女，通过舞蹈相互理解，陷入爱河的故事。由于是保尔的首部好莱坞的电影，备受韩国大众瞩目。少女时代就外貌漂亮，心也漂亮，就是真正的这时代的美女们。好，那今天的亚洲经济娱乐报道到这里，大家明天见。